手机，看不看喂，杨木泽，嗯，我的手机进水了，我接同事的打给你的，你的手机怎么没事儿啊？啊，我的没事儿。你手机要是进水了，你回家放到那个大米袋子里试一下啊。知道了。那个刘然没事吧？ 手术还算挺成功的，现在他的双肺已经开始工作了。啊，那就好。可是后面还要经历更多的考验，抗排斥、抗感染，是肺移植之后心肺存活的两大难关。有夏医生在，这些都不是问题吧？其实我也没有那么厉害，是大家共同努力的结果，也包括你，梁木泽。 谢我什么？谢你帮我带回废园，还有谢你带我在水下脱险。之前因为卓然的事情，我情绪有些激动，对你说了很多重话。对不起啊。其实，嗯、其实你挺好的。越来越觉得生死关头。 有你在，我什么都不用怕，还挺安心的。啊、哈哈谁在你身边？哦、啊，那个田勇和肖腾在我旁边。开车送他俩回部队，然后手机连的车载蓝牙。刚才没开。啊。 哎，大叔，杨木泽，我讨厌你。那这样，<laughs> 下一人不会吗？会 <laughs> 不会,不会你那么小气啊？ 办法的怎么办？我,我哪知道该怎么办？队长，等等我！还有我。姚峰、嗯、跟我说了昨晚行动的情况。你们是执行者，不是决策者，所以失败的责任不在你们。把情绪调整好，往后。 还会有更多协同作战的任务，是。还有几天假呀？三天，想休完吗？是吧？也好，是想多陪陪你表妹吧？陪谁？夏初。我说你小子怎么乐不思蜀的？哎。 你爸妈知道吗？就是我妈给安排的，我说的嘛呵呵。好事，在你车修好之前，先开我的。这出去约个会、吃个饭也方便。还没到那个程度啊，旅厂。那就赶紧的呀！我跟你说啊，夏初这姑娘人好，长得大气，又喜庆。 有做军嫂的潜质，赶紧打恋爱报告啊！哎呀，不着急，不着急。什么不着急？你不急，人家姑娘不急啊。恋爱报告打完了，至少等半年以上才能打结婚报告。你说这一来二去，你耽误多少时间啊？赶紧！我们俩还没确认关系呢。我说你小子休假休这么多天，你你干嘛去了？ 我告诉你梁副总，在恋爱和结婚这件事情上，你可别给我整出什么乱七八糟的问题来。你要真喜欢夏初，想跟人家处，就尽早给人姑娘一个交代。我还给她交代啊？啊，我等着她给我交代呢。啥啥玩意？旅长，夏初啊，她跟那些姑娘不一样，别拿她跟其他人比，她主意太正。 谁呀？跟我面前老吹牛，什么在女儿国里杀进杀出？呃、啊，唯一的问题就是，哎呦，拒绝不过来。<laughs> 怎么着？这回搞不定了吧？尤其是现在这个时候。现在怎么了？你犹豫什么呀？移方的名单确认了吗？ 队长不是批你们半天假吗？起这么早？习惯了。没跑够是吧？昨天。啊啊队长，我有个事儿想问你，但是我不知道该不该问。不该问。呃，队长，你妹妹还好吗？小雪啊。啊。啊，好累啊。 啊，我累得连洗澡的力气都没有了。自己选的路，跪着也要走完啊！我当初一定是疯了才会想学医的。二喵，你说是所有的医生都这么辛苦，还是只有住院医是这样啊？当然是所有了。嗯 我去接个电话。 小雪在不在？凭什么告诉你啊？昨晚的事情还没完呢。不在。梁木子，你有完没完呀？我不是告诉你了吗？他不在家，你老给我打电话干嘛呀？你要找他，你不能打他自己手机吗？我不想再跟你说话了，听见没有？喂。夏初，是我。 对不起啊，什么事儿啊？我在医院，你过来一趟吧。怎么了？你先来，我等你。哎<诶>，你知道他去哪儿了吗？他说去特战旅看鹦鹉，你没见到他吗？ 对，昨天下午一点多上的车，车牌号，车牌号，b C 四九零五八。 上车就对我笑，笑了没几下，突然又哭了，说他不回家，让我带他去云山隧道。然后我刚一开上沿海公路，他又让我停车，说他不去云山隧道了，让他想清楚到底去哪里。他对着窗外发了半天呆，又说还去云山隧道。就这么反反复复好几次，最后让我把他放到了云山隧道口。真的，我开这么久的车，从没见过这么麻烦的客人。 完全是想一出是一出，哎，他是不是精神有问题啊？ 我说，你在哪儿？云臻隧道，小雪回去没有？没有，她在我们医院急诊，你快来。小雪，小雪，小雪。 你们怎么在一块儿、啊？偶遇。在哪儿？你是在审问我？我问你在哪儿？云山隧道。昨天晚上？对呀、啊，我夜跑经过那儿，不然她一个女孩子睡在那儿多一些。昨天云山隧道有案件发生，那么多警察都去了，没碰到你、啊。案件？没有，可能是错过了吧。挺幸运啊。 其实碰到也无所谓，相信贵国的警察一定能很好的保护我这位国际友人的人身安全。我们保护的是友人。你妹妹身上穿的这条裙子是夏初的吧？我还记得第一次跟夏初接吻的时候，她穿的就是这条裙子。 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他还留着，所以我才第一眼认出了他，救了你的妹妹。后来打给下属，果然没错。你应该感谢我，不不，你该感谢那个吻。现在回想起来，还真是意犹未尽。 梁警官脾气真大，是不是当兵都有暴力倾向啊？梁木泽，你快松手！快松手啊！这里是医院，梁木泽，梁木泽，我告诉你啊，别给我耍花样！ 你跟这样一个男人生活在一个屋檐下，不害怕吗？你怎么知道？什么？我住在梁木泽的家里，从来都没有跟你说过，你怎么会知道？米果，他都告诉我了，我很担心你。刚才的事情，我替梁木泽向你道歉，对不起。 请你原谅他。还有，我眼里的梁慕泽和你眼里的他不一样，所以也请你以后不要再说那样的话了。喂，喂，周总，您在东安吗？我想跟您见一面。好的，我们见一面。 车呀。 你妹妹，我一分钟都没有变，又跑去医院了。你不说谢我也就算了，你还给我摆脸色，你凭什么、啊？ 顺眼，对他再有偏见，你也不应该在那种情况下打他呀，那样会显得你很粗鲁、很无理。可是你明明就不是这样的人，杨子，你到底是哪根筋搭错了？你说话呀，你呢？他吃醋了。你什么时候醒的？医院那会儿，你前男友说你献给他初吻就是穿上这条裙子的时候。 你前男友还说这个吻让他意犹未尽，那我哥听完肯定不爽啊，就打了他一拳，结果好死不死的让你给看见了，你还为了你前男友挡在我哥面前推了他一下，那我哥肯定更不爽啊，他推我走的时候脚下跟踩着风火轮似的，我都怕他给我撞着。鉴于当时那种复杂而又危险的局面，我决定一直装死，但直到刚刚我听见你质问我哥，我心想我要再不起来点破他的心路历程。 那今天这场肯定没法收拾了。像我哥这么傲娇的人，他根本不屑于解释一个字的，对吧，哥？他说的是真的吗？ 去某天时。<noise>